现在这套服装呢，我们叫靠，靠是什么呢？也就是过去，铠甲，啊，这是白色的靠，一般用于什么角色呢？像赵云，啊，下面呢，这是这个已经穿好了，下面我们要扎靠，扎靠就是后面的有四个旗子，啊，这是靠旗。现在靠旗呢，我们都有改良了，以前我们是用这个绳的，那么现在呢，我们都改良了，用这种，这个。把它横过来，这是有尼龙搭扣的，啊，现在是新改良的，这样就不用用那个绳去做了。我们后面调整好以后呢，拉上来，尼龙搭扣，搭上去，搭上去，啊，再稍微一调整。这样一个靠就完成了，应该还有一个什么呢？我们叫靠绸，应该红色的靠绸，应该绑上以后呢，垂的两边啊，应该有靠绸的，是吧？完了上面呢就可以戴上盔头，还有一个我们叫三尖儿，这个戴上以后呢会更好看，对。那么这个靠旗呢，是为了保护自己的头部。免得会被后面有人剑呐、啊、刀啊砍什么的，哎，其实这些铠甲，所有的这些装扮，其实都是为了一个保护，啊，那么我们京剧的舞台上呢，把这个服装就给它美化了，有的东西呢就把它全经过艺术处理，所以说现在目前的造型呢，这就是赵云的这个白色靠的这个造型。